巨蜥介绍一些聚合物，第一个就是巨乙烯跟聚氯乙烯，这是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常常碰到的两种塑胶。聚乙烯的俗称不是俗称了，就是缩写叫 PE， 就是乙烯聚合叫聚乙烯嘛，就乙烯聚合。那聚氯乙烯叫 PVC， 就是氯乙烯聚合叫聚氯乙烯。重点，它们都是链状，所以它们都是什么？热塑性聚合物嘛，就平常的塑胶嘛，平常看到的塑胶就这个东西，烧完就会化掉、溶掉那样子，所以链状构造热塑性的聚合物。那么聚乙烯不溶解与大部分的有机溶剂，而且不会受到侵蚀，所以用来做塑胶袋，用来做保鲜膜，啊 ，PE 保鲜膜啊，什么什么之类的。然后聚氯乙烯不导电，耐酸就腐蚀啊，可以染色，然后做鱼做玩具，然后包覆材料，啊，生活中常用的用途。然后嘛，聚氯乙烯有个问题是它不耐高温，高温的时候会放出有毒的氯化氢，所以基本上聚氯乙烯是不适合拿来做食品的包装材料，啊，比如说装的水啊。装矿泉水啊，或者什么之类的，如果你要拿它来装，就会用所谓的食品级的聚氯乙烯，就是它受热之后不太会产生这个氯化氢气体，你能产生对身体会有害，会有害，所以要用氯乙烯。老师就问你这个啊，它会产生谁啊？产生氯化氢，你说不好。这是两个生活中常看到的塑胶，就是你要买的塑胶袋，你平常看到塑胶袋就在这两个。要么就是 PE， 要么就是 PVC， 这两个东西 ，OK， 好。宝丽龙 PS 学名是聚苯乙烯，你看看是谁做的？苯乙烯做的，对不对？苯乙烯聚合，只要聚苯乙烯，然后也当然，你知道宝丽龙受热会不会化掉？会嘛，所以它是什么？热塑性聚合物，所以表示什么？什么状？链状，对，链状。然后呢，宝丽龙它会通常会发泡。就里面让它变成很多的气体、空气，让它发泡，所以很轻啊，嘣啊，然后就有一些隔热的效果啊，或什么之类的。所以呢，它可以，这个以前会喜欢问，现在应该比较少人这样子问了。啊，宝丽龙溶在丙酮里，溶在乙酸乙酯里，不溶于酒精。这以前喜欢问，现在没有那么爱问。然后有一些可爱的化学家告诉你说，他那个在乙酸乙酯不叫溶解，叫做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那种伟大的学问，我们普通人都不用管它，我们就是溶解，然后可以耐酸碱啊，所以可以做一些包装材料，做一些隔热材料，这个你在生活的经验应该都有，啊，背一下吧，虽然现在比较不爱考，可是你还是背一下，溶于丙酮，溶于乙酸乙酯，但是不溶解在酒精当中，叫做宝丽龙聚苯乙烯。然后呢，不耐高热嘛，应该都知道嘛。你们那个玩那个宝丽龙切割器，不就这回事吗？就是让它发热，然后切开了嘛，叫不耐高热。所以呢，不适合装一些高热的东西啊。所以有人考试考过啊，或者说装一下就烧得动什么东西啊，这样子。OK。下面叫艾伦，艾伦叫尼龙。尼龙一个特点就是它是人类最早制造的合成纤维。如果我没有记错，是美国杜邦公司的发明，啊，这个是错了，尼龙，那它也是热塑性耐冷啊，重点，俗称叫做尼龙，然后它是最早被利用的合成纤维，，OK， 然后呢，它不容易着火，可以融化、软化、光泽像生丝，所以它刚发展出来的时候，就会说它的色泽像丝一样那么漂亮。有是用比较强韧啊，怎么样，有什么样的好处啊，什么之类的啊，推广它，然后不容易酸一些，可以一些用途啊，衣物啊、领带啊、手提包啊、降落伞、渔网，那个女生的丝袜，大部分都是尼龙做的，OK， 来喽，尼龙就知道一下，用衣服啊、领带、手提包用途啊，平常就是问你说。谁是人类最早利用的合成纤维？答案叫做耐冷尼龙，就可以了。这是简单的跟各位介绍一些我们生活中
会看到的聚合物，把该背的背起来。就是我们这里介绍都是热塑性的，所以都是链状，都是链状的。OK， 然后把一些事情背背背就可以了。有人有问题吗？没。